哎，美女，你们这儿玩一天多少钱啊？玩什么啊？我就是来钓鱼的，找了一圈没人，所以说问一下嘛。哦，来钓鱼的，我以为你说玩什么，吓我一跳哎。哎，你这是老板娘吗？是啊。你这里怎么收费的？那要看你钓大鱼还是钓小鱼啦。那肯定要钓大鱼吧，小鱼没手感呀。哦，钓大鱼的话是3个小时300块钱。那么贵，能不能便宜点？那不能便宜啊，因为我们一条鱼好几十斤呀。几十斤？对。那能带走吗？那不能带走，带走的话我就亏本了。那怎么回鱼啊？回鱼的话是一条100块钱呢。一条100，那不是2、3条鱼就上岸了吗？你不要吹牛哦，他们来都是2、3条上岸，结果钓不上来，怪我们鱼塘没鱼啊。哦，那倒不会了，我不会这样子。今天天气这么好，我感觉有机会的。来，买个票，我去钓一下呗。啊，那这样呗，你去找个位置，你先坐着，因为我现在没带手机啊，等下我再过来收。哦，这样啊？对，位置随便选吗？随便选。好，我把垃圾倒完，我就过来收哈。好。哎呦，这美女老板娘她说有几十斤的，走，还是开个1比0.7的水。帅哥，来买一下票哦，我们这边从开饵料就开始算的。哦，这样啊？对，行吧，来。先说好啊，等会儿钓多了你可不能赶我走哦。能不能钓上来还是一回事了，看你实力吧。等会儿我就钓给他看，到底能不能钓到。杆子还是选用一个太白 6H 7m5，线组搭配7号主线5号子线，钩距啊给它弄个20公分，因为这个无线回锅鱼啊，它的钩距得大。我们从这个差不多1节杆左右开始抽。这个降温呢，水温比较凉，所以说得深一点点。来吧，上钩带饵啊，给它调个1、2目就行了。一步到位，刚刚好。我感觉我已经感觉到了鱼在下面的呼吸了。这个老板娘就等着今天被盘吧。抽快一点，迅速给它诱过来。走你！黑漂了，中鱼！喂，大不就是一口闷。我就说嘛，哇，这个大嘴巴！这老板娘看到等会儿有这么大的鱼吗？她要心痛。还好不能带走，这要是带走的话，这一条我都回本了。来，哎呦，还是没什么力气，可能是因为这个温度太低了呀。哇塞，这一条最起码得20多斤了，快点，一抄！哎呦喂，哇塞，这个头哦，哇！哇塞，帅哥，你在哪里学的技术？这么快一下钓一条这么大的鱼啊？旁边的都是钓的小鱼。哇塞，抓不动，板的太厉害了，20-30斤啊，看到没有，这么大。天！哎呦，差点跳下去了。这个大鲢鳙啊，中了鱼之后，就是得把它快速的拉起来，不能给它机会跑，不然它又要跑好几圈，我都拉不上来。哎，这样子不就是增加我们的时间嘛？来，继续。本来以为说这降温了不好钓的，还是可以啊。快点！来了，又来了，这不是快得很吗？一竿一个，是不是又是刚才那一条？哇，帅哥你怎么那么快，一下子又上来了？嘿嘿，这肯定快嘛，这么好的天气它能不快吗？刚刚叫你把它提起来不提，你看嘛，它又冲下去了，又要来2圈。老板娘，你拿筐子过来干嘛呀？这条要留下来吃哦。哇塞，这老板娘太喜欢吃鱼啊！你看这个鱼，它开始发力了，你一来它就发力了。刚才那一条你没来，它就没那么大力气。哇，起来！来，老板娘你抄。哎呦喂，可以啊。哎，这条感觉不是很大嘞，这条可能就10多斤嘞，这个够吃不嘛？那肯定够吃了，这么大。一条100，这不是划算的很。来，给你，你端走。你这么厉害，那我今天不得亏死了。哦吼，断成3节了，哎呀，这个太可惜了吧。帅哥，你是不是有用添加剂呀？啊，没有啦，我这个都视频拍着的，我没有用那些东西了。我看你上鱼这么快耶！啊，你们这不能用啊？对，那肯定不能用。那幸好我没用嘛，那没用的话，这个鱼都有效嘛。那是没用的话可以。哎呦，又来了！哇，这个跑得快！老板娘又中鱼喽！哎呦，你看对面那个大哥一不小心钓箱都吹到水里去了。哇，又是这么大一个！哎呦，这不是运气好得很吗？他没力气了，快点抄他，不要让他又跑下去。哇塞，全是这么大的大嘴巴呀！老板娘又来一条了哈，300了哈，这3条喽。哇塞，我今天亏大了，你别钓了啊！哎，还别钓了，这还早得很嘛，这不是你不要输不起嘛？来。帅哥啊，你给别人也留点面子嘛！你一直在这里上，一直在上，你看别的钓友都没有钓到。那等会儿他们不就是给你填回去了吗？你不就赚钱吗？是不是？哎，这个也是运气嘛。有道理。来，哎呀，这个天气太好钓了。来了，一口闷，来，哦，哎呦喂，
这老板娘这下可能就更急了哈，这一条接一条的连呐，来，哎呦喂，哇塞，这条力气大呀！又上鱼了你啊！哎呦，你来把我都吓到了，你这个，你不要那么着急嘛！哎呦，上鱼不是很正常吗？不上鱼才不正常嘛，是不是？快点，你帮我抄鱼呗！我还帮你抄鱼，我巴不得它赶紧跑掉。哎呦，你这个怎么这样说话呢？上那么多鱼了，哎呦，最大的。不帮我抄就算了，等会儿我自己抄。他还想让我跑掉，我就不给他机会啊！对面那些钓友都还没钓到，就你一直在这里上鱼。哎呦，他们没钓到吗？可能就是运气不好噻，鱼都跑到我这里来了嘛，是不是？我有这个魔力嘛。快跑掉算了。哇塞，这不又是大嘴巴？看到没有？正口12点，他还往哪里跑嘞？看到没有，老板娘？哇塞，又是这么大一条的，过瘾啊！来，这是第4条喽，400喽。你要这钓友他钓不到，他过来拍拍也过瘾啊！来，这是有什么魔力吗？都是钓大的，还有什么魔力啊？啊，就是跟你配合的魔力嘛。哎呦，这3个大哥拉一根杆。来了，这不又来了吗？这都是大家伙啊，一条小的都没有啊！这100块一条，我巴不得钓个小的，速度快一点嘛，千万不能着急啊！等一下跑掉的话就得不偿失了。力气这么大，耐力这么久嘞，来吧！好，快点牵线，来了喂！来！哇塞！哎呦，这又是20多斤啊！这不带走，今天是亏大了，真的是。帅哥，你这是钓第几条啦？第5条了。你也知道你钓第5条了呀？啊，怎么了，老板娘？钓了，去吃饭吧，我那个鱼都做好了。还吃饭呀？对呀，那别人是没有饭吃，你是可以啊。你这个鱼干脆让我带走算了吧。这么大不能带走，那不能带呀？不能带。来，你放上去吧，第5条了哈。哎，这个鱼啊太饿了，你是不是好久没喂了呀？对呀，你这什么技术啊？今天给你钓了第5条了，走了啊，去吃饭了。吃饭呀，我还钓了，时间还早嘞。不要钓了，到吃饭点了，走了。这样子吗？鱼都做好了，我把东西收一下吧，就来吧。那老板娘，你先把那个鱼回给我呗，我5条500块，来，你先回给我吧。行。哎呀，那就不钓了吧。下次下手轻一点哈。哎呀，我刚开始就说叫你不要反悔嘛，你看你。那就赚了200块，还赚了一顿饭哈。好，收东西，走，去吃饭，走。